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三爷。那么今天我们来玩这游戏啊。If you have a drunk friend， 就是你有一个朋友喝醉了，你有一个喝醉的朋友，来新游戏。那么这游戏的话，可以看到啊，里面有选择你的角色，上面五个是我们控制的角色，然后下面是喝醉酒的朋友，然后场景都有浴室，哎，这些都是要哦，这个要钱才能开放的。他这里还有体重，你看78公斤、45公斤。让一个45公斤的人，然后陪伴这个48公斤的女人。我们是 Anina， 然后合作的朋友是 Daisy。 来开始，它有基本教程了。 WASD 鼠标右键是转箭头，然后左键是控制，哦，控制我们的小手脚。然后这里都有心桃、血量、酒醉和邪恶值。左键右键移动我们的手，这个简单啊，你看。这个什么鬼动作、啊、来，我们可以拾取这个东西对吧？来来，拿起来啊，空格空格，嗯，拉到哦，空格空格，等一下，按下空格，哦，拿起来了，然后放在桌面上对吧？收一点来，哎，这个太简单了吧，能不能跳过这个教程啊？拿起这个东西，等一下，放在这上面，然后呢，哦，可以啊可以可以，然后呢，然后呢，你让我脱拽到哪里啊？双手，哦，双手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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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等一下，双手，你他喵的是不是反了、啊、我擦，这什么鬼动作啊？等一下，放下来放下来放下来，哇，哎，放开放开放开，你他喵的放开啊！这喝醉的老铁来了啊，这个翻译很搞，喝醉的老铁，老铁你在干嘛？我靠，他在拉屎啊。这位大美眉，这位大波妹，你在干嘛？蹲坑？这里，哎哎哎，你别倒在这里，这里啊！等一下，我要拉，抓到什么地方？我靠，我这里，啊，我这里掉了。哎，等一下啊，他这个邪恶值怎么会加四点？哎，我是个女的啊，你觉得我一个女的会对一个女的产生什么邪恶吗？你跟我开玩笑，我又不是百合。等一下，抓住他，抓。等一下，我这你他喵的又涨邪恶值，够了啊，够了啊！等一下，我应该，我擦，哇，你也太重了啊！我是不是选择角色了？选了一个我自己都比他轻的角色？喂，你他喵的还不给我过来，我就不信了！枕头在这边。哦，等一下，我好像搞错了，我要把枕头给他对吧？来，枕头放这边，放下来，哎，可以，好吧，这个教程好像完成了。双手把朋友抱到沙发上休息，朋友呢？哎，我的朋友不见了，我的，哎，我的朋友不见了，你跟我开玩笑？哦，哎，他跑到那边拉屎吗？你不要在别人大厅拉屎，还装什么僵尸？哇，他在走路，我去。哎，你醒醒好不好啊？为了你，你看，我他喵的涨了47点邪恶值，有没有搞错啊？你看，哎，你他喵的呀，你给我过来！信不信我怎么拖都把你拖到沙发上去啊？啊，太重了！哎，我这个角色也太没有什么力气了吧？这边对，然后，咦，喂，过来，你给我上来！沙发，哇，他喵的邪恶值不会满吧？啊？哦，我好奇，我邪恶值满了会怎样？干得漂亮，你是一个真正朋友，当之无愧，一个暖心的好朋友。难度加90 ，HB 奖励减12，清醒加35，邪恶减13，还获得100点的金钱。看看怎么避免朋友不小心伤到自己。你跟我开玩笑，你那动作能不能？你这睡，等一下，哎。喂，过来过来，哎，我怎么抓了个沙发？我天，哎呀，放开，等一下，我让他醒醒啊，用这个，嘿，醒醒啊，来，吹风，醒醒，哎，不行，这个，放开，浇水，给他浇水吧，等一下，用这个抓。来，嘿嘿，喝点水，醒醒啊，
行不行？等一下，不会再扣吧？啊，醒醒哎，他好像稍微酒醒了一点点。来来来，过来这边，你给我到沙发上面去啊！哎，不对呀，不行。哎，他干嘛？你还挣扎，不能抓一些。哎，还好他自己上去了。哇哇哇，他干嘛？这只手，对，这边，然后这只手这边。我他喵的做的是什么动作？哎，抓他头发啊！不行，太重了。一拖拽，一来上去，妹子，哇擦，怎么这么重？该减肥了。哇哇哇哇，你卡到我了。哎，不不不，哎，我好奇，如果把他酒洒他脸上会怎样呢？来，让你多喝一点啊。哦，我让你喝够啊，那么喜欢喝酒啊，还倒在我这个大厅。来来，你他妈给我喝，来喝个够啊，让你喝啊，来喝，他喵的，你喝不喝？还怕对吧？啊，你够啊。哇，我每次把你抓到沙发你都要下来对吧？来，喂，试一下一个超骚的动作。喂，抱抱抱抱抱抱抱，这边这边，不对不对不对，上去啊，上去。等一下，鞋子毛一直在加鞋子，我可是一个纯洁的好朋友啊。不行，快上去。等一下，放开这个。哎呀，不行，用水浇到朋友身上让他清醒。所以说我一开始一直在干嘛呢？来，让他清醒对吧。我他喵的一直在干嘛？原来是让他清醒。来，这个怎么拿上？哦，这边，来来来来来，清醒清醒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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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醒啊！用水浇到朋友身上，让他清醒。顶部的湿度调满。哦，这中间这条，来来来来来来，继续去。来啊，你快点醒啊！快满了，快满了，快满，满了，满了吧？现在设法让你的朋友衣服变干了吧？这个是简单，来来，这个电风扇，来来，走起走起。喂喂喂喂喂，电风扇，来来，喂。好，吹吹吹吹吹吹，吹你他喵了！哎呀，来，妹子，风扇啊，想吹哪里，想吹哪里就吹哪里。哎，不对不对，这个方向不太对。喂喂喂喂，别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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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啊啊，爽不爽啊？感受一下，透心凉啊，心飞扬。来，想吹什么部位？直接说。挑战失败，你的朋友受伤了。喵的，观察一下朋友，看能做点什么。我他妈就是一脚踹死你！我跟你说，他喵的，一定要让你清醒。哇，你还跳舞？哎，你过分了！你还学 Michael Jackson？ 我现实当中有这种朋友，一脚踹飞他，真的是。来来来来来来，洗澡洗澡，来来来来，洗澡水，来来来来，湿哒哒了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先帮你浇湿。哎，你跳任你跳啊，我教任我教。哎哎哎，怎么？哦，我站定才行。哎，哎。哎呀，这个沙发浇他头发上好快就满了。好的，这个完成了。然后吹风，来，透心凉，心飞扬。来，爽不爽？爽不爽？大冬天的冷风吹嗖嗖啊，快点。怎么又失败了？我天，有时间限制吗？他一直在掉血，我天，没法玩，真的是没法玩。你他妈的，只想弄死你，我跟你说。真的是，你他喵，哎呀，那就不信，哎呀，还跑，哎呀，还跑，啊，他这个血一直在掉啊，我就只要吹干，吹了差不多，他就掉，他的血已经被他自己折腾完了，你看，来，你就过来，我他妈的今天弄死你，我天，吹干，你看，浇水不行啊，吹干你一个到处乱换，他妈今天就拖到你死，哎呀，不行。他一直在掉血，掉得好严重啊！啊，我让你跳啊！我斩死你，对吧？看能够就扣得快点吗？死！他妈死！这次拿这个来撞他。喂，然后另外一只手，喂，来，起来！我让你起来啊！起不起来？起不起来？给我起来！给我起来！死啊你！死不死？啊！扣血来！我让你扣，拿着平底锅弄死他。来，我来啊，一巴，用平底锅一巴掌拍死你啊！来，起来，起不起来？起不起来？快起来！起不起来啊？拿我拍。哎，不行，他真的不起来哦。来，起来，
我让你起来，你给我倒地行不行？哇，好烦这个人，好烦，不行，我觉得还是最直接的电视，那平板电视，滑女人，那那掉掉掉掉，快掉快掉，弄死你！我跟你说，今天老子就把你弄死了，让成全你，好吧？那么今天这个你有个朋友喝醉了，就玩到这里啊。这个喝醉的朋友确实挺难搞的，你要想办法不要让他受伤，保证那个血量的前提下完成任务。哎，这个女人真的是超级的烦，好吧？那么喜欢这个游戏的小伙伴们可以点赞、收藏、关注一波啊，拜拜。